铜线接铝线是维修电工的大忌。从我干学徒的第一天，老师傅就告诉我，接电线的时候严禁把铜线缠在铝线上边，像这样子不管你接的有多牢固都不行，后期很容易就烧了。碰到这种情况怎么办？我们电工干活它的场景比较复杂，我们有时候明明知道不能接一起，但是实在没有办法，怎么样来接呢？我来教你一个不花钱的解决方法，而且特别简单。我们先把电线拨开，这个位置稍微给它拨长一点点，这里也是一样的，铜铝线连接的时候，你在这个位置先给它弯上一个圈，从这个位置给它弯，底部的时候留下一点点。老师傅都知道这样子连接它的好处，